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台北股市昨天下跌48点，收盘指数9846.40点，跌幅0.49%，不过成交量再萎缩到只有652亿元。不过 OTC 市场反倒是上涨了0.49点，涨幅0.39%，不过成交量也不大，只有241亿元。我们今天连线的是中银财富分析师陈维泰。维泰，越来越接近农历年节前的封关，大概只剩下4、5、1、2、3，只剩下5个交易日了嘛，哈，所以通常来讲，这个时候确实成交量都会萎缩。那么这一次的这个长假比较长，我们要如何的来这个预备我们的过年策略？凤馨早，在这边预祝凤馨还有所有的听众朋友哈，这个新的一年都能够事事顺利。然后这个身体健康，哎，我们真的是农历年节的最后一次连线了耶。嗯，对，下个礼拜就休市了。哦，对对，下礼拜四这个时候就休市了。对对，没错。那刚刚凤馨问到，就是说在这个农历年节之这个期间当中的这个投资策略哈，这个其实现在大家都一直在犹豫说，这个是不是到底要不要抱股过年这件事情。其实我个人看法是这样哦，因为其实一般来讲，大家会担心要不要抱股过年，最主要就是害怕就是在这个国际股市，对，国际股市在这个期间啊，会有一些所谓的意料不到的一个事情。那这意料不到的事情，其实大概我个人观察大概就三项嘛，一个就是说啊，美国政府这个关门的这个事情能不能够早一点点的一个解决，再就是中美贸易战谈判的一个结果，那还有就是三月份这个是英国脱欧的一个这个期限。所以在这三件事情来讲，其实大家心里面都已经怎么讲，有算是打过预防针了哈，就是就算他再怎么样，就是在这个股市的一个影响面上，我个人觉得也不会像之前一样来了这么样的一个恐慌。所以我觉得国际股市的部分或许会有震荡，但是应该不至于说会有这个在意外崩跌的一个这个可能性，那机会是比较小。但是回到台北股市的部分，其实有另外一个观察，就是我个人观察到，就是现阶段的整个这个台北股市的整个我们说的这个融资跟融券的余额啊，目前看起来啊，其实是真的非常的低。我们可以看到在融资的一个部分，到昨天为止哦，集中市场的一个融资余额啊，只剩下1222亿。这1222亿的一个融资余额水位啊，几乎是已经到了大概在2009年，也就是当年那个这个雷曼兄弟事件二房风暴之后的隔年的那种所谓融资余额的水位，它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低。所以在融资余额水位相对低的情况之下，表示现在的一个筹码的沉淀度事实上相对的高。所以在这个阶段，我个人认为，如果说投资朋友你手上的一些个股，它可能是我们所谓的蓝筹股，也就是它的基本面比较好的，长期来体质不错的，然后呢它的整个融资余额的一个水位相对的低的话，那我觉得这一类的一个股票我认为可以安心来抱股过年。那另外一件事情是说，除了从融资的角度去看哦，你可以看到在融券的部分，到昨天为止啊，加权指数啊，就是集中市场融券张数啊，还有56万张。那你要知道，在2月11号开放盘之后啊，其实2月份也没有多少天交易日，然后马上就进入到3月份。那一般来讲，过去的经验是3月份以后到4月份都是属于融券强制开始回补的时间，股东会了。对，股东会召开大概前两个月又4个交易日，基本上就是要融券强制回补，对，停止融券。所以我觉得现阶段虽然成交量很低，
这个是因为农历年节之前大家的一个比较属于保守的观望心态，但是总归的来讲，其实现阶段的一个行情我个人认为是对多方比较有利，时间站在多头的一方，所以如果你这边只要你的持股比例不要太高，不要都拉高到七成八成自己都会怕的那一种，我觉得其实可能有 30% 或者 40% 的一个持股比例拿来做爆股过年，我个人觉得其实都还算是 OK 的。不过你也很保守耶，只有三成到四成耶。因为这些三成到四成的这些的这个持股啊，我刚刚提到的可能是你一些长期要持有的一些标的，然后它可能是一些蓝筹股啦，或者是一些绩优股的一个部分，那没有拉高到五成以上或者是六成七成的原因是因为现阶段的这个行情，我个人的观察是盘面上面没有多方主流，因为没有多方主流，没有什么特别明确的标的，我们干嘛要花一大堆的钱去砸，或者是把钱压在里面呢？所以这个是没有拉高到很高比重原因。但是如果说在农历年之后开红盘之后，发现市场上面有特定的族群盘整期的一个转强，多方主流的出现，这个时候我们就会适时的拉高我们的一个这个持股的一个比例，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现阶段我个人的一个看法。那所谓的蓝筹股、绩优股，这要如何的来定义啊？还有就是它的位阶也很重要啊。对，好，蓝筹股、绩优股，基本上大家优先想到就是像台积电这一种，对不对？那我觉得台积电其实短线上来讲，这个法人对它的一个卖超，其实也已经慢慢的缩手，但没有说马上的回头去大幅度的加码了。但是你看到台积电这一波从206块一路反弹到220块钱，这个上涨的这个反弹的幅度也差不多快要一成，不到一成，但快要一成。所以这个已经有算是相对的一个止稳。那其他的蓝筹股，例如说除了台积电之后，我个人认为还有像2317的鸿海。好，那现阶段其实鸿海一直都不管每个礼拜都有新闻报道啦，说什么这个苹果销售历史上第二差啦，然后什么威斯康星州的那个减税的那个又没拿到啦。其实这个在我们从旁来观察，这反而是一个利空彻底的一个观察。对，就说它面临到这么多的利空，它股价还会再破底。如果说没有的话，那相反的就是它的股价在这边可能要去做一个落底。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在前两周提到说，这个国泰金啊、富邦金啊这一类的，它如果说还有跌到，比如说40块钱以下，站在过去国泰金跟富邦金以往的那个股价的发展历史来看，40块钱以下似乎是一个还可以考虑的一个所谓的价值型投资的一个价位区。那这种个股我也觉得可以去特别做留意。但讲这些其实都要提醒，它不是说立刻短线上面好像就会直接反弹啦，然后就已经利空出尽啦，不是这个意思，而是应该它的长期的投资价位到了，这样子的意思吗？对，就短时间之内要让它马上反弹，就像刚刚凤馨有提到，现阶段的一个大盘的成交量，对不对？大盘成交量撑不了这些大型股，对，它没有办法让它撑过去，才652亿嘛，连轻的不到，这大型股不太可能会出现刚刚所提到的这种放量往上攻击啊，或者是V 型反转这样的机会。但是你要知道，大型股它来到这个地方，大型股它不容易 V 型反转，它的相对的它的一个筑底的时间也会长。那筑底的时间长，对我们的好处就是你可以分批布局，比如说拉回就买一点，反弹不理它，拉回再买一点，类似一种买黑不买红的一种分批布局的方式，绝不急着追高了。对，台北股市目前来讲是不太不用急，不用急。但是我刚刚回到刚刚的重点，目前来看，时间是站在多头的一方，等到在农历年节之后，运气比较好，就是这个过年期间啊，国际股市这个西线无战事啊，这个太平无事，这些在现阶段因为保守担忧，然后卖出了这些的一个买盘，到时候可能就会慢慢的回笼。
那反而台北股市就会开始想，就是会面临到这种就是过度压缩之后的一个上涨。嗯，所以其实反而是要为如果这段期，因为其实它压缩的太紧了，你从融资余额，从融券的状况，然后你从成交量都可以看得出来，所以你反而是要万一如果说幸好这段期间都没有发生国际股市的大跌的话，那也许压缩到这种情况之下，年后有机会出现一个反弹，对台股而言，对不对？对于大家来讲，就是一方面是什么红包行情啊，或者是说经济的，接下来就是这个融券回补的一个轧空的一个行情。那有没有什么是你绝对不考量报过年的？绝对不考量报过年，一定要空出去的。不见得要放空它了，不是这个意思，而是手上有也不要留的。对啊，我觉得这边放空的占不到便宜啦，但是有一些在相对高档，我举例了，不是说一定啊，例如说像之前涨过一波的像什么巨阳啊这一类的标的，它在短时间之内攻高其实它这波拉抬，有人说是因为这个要去修理那个这个权证的放空的人那有可能的，我不知道，但是基本上类似像巨阳啦，或者是像翼龙电啊这一类的，其实它股价过高之后反而有点呈现这种所谓筹码松动或者是技术指标背离的这一种相对高档股，我个人就比较不建议去做一个包裹过年的动作。好，提供给大家做参考，非常谢谢中银财富分析师陈伟泰。